脚气的偏方。脚臭主要是汗腺分泌物与细菌结合产生的一种臭味。白萝卜去脚臭，白萝卜半个，切成薄片，放在锅内，然后加适量水，用高火熬3分钟，再用文火熬5分钟，随后倒入盆中，在降温适度后，反复洗脚，连洗数次即可除去脚臭。土霉素去脚臭，将土霉素研成末，涂在脚趾缝里，每次用量1到2片。盐浆水除脚臭，水中放适量盐和数片姜，加热至沸，不烫时洗脚，并搓洗数分钟。不仅除脚臭，脚还感到轻松，可消除疲劳。黄豆水治脚气，黄豆150克，水约1公斤，用小火约煮20分钟，在水温能洗脚时用来泡脚，可多泡会儿，治脚气并效果极佳，脚不脱皮，而且皮肤滋润，一般连洗3-4天即可见效。无花果叶治脚气，取无花果叶数片，加水煮10分钟左右，待水温合适时，泡洗换足10分钟，每日2次，一般3-5天即愈。白醋治脚气，脚气病患者可用棉球浸白醋涂患部，只要有杀菌，有轻微脱皮，涂1次可3个月不犯，再犯再涂。啤酒治脚气，把瓶装啤酒倒入盆中，不加水，双脚清洗后放入啤酒中，浸泡20分钟再冲净，每周泡1-2次。高锰酸钾水泡脚治脚气，用高锰酸钾水泡脚，每月泡1次，可不再复发。方法：用半盆温水放入2粒小米粒大小高锰酸钾，水呈粉红色，双脚浸泡3-5分钟即可。韭菜治脚气，鲜韭菜250克洗净，切成碎末放在盆内，冲入开水，等冷却到能下脚时，泡脚半小时，水量应没过脚面，可同时用脚揉搓，1个星期后再洗1次，效果很好。嫩柳叶治脚气，用1把嫩柳叶加水煎熬，而后洗脚。APC 治脚臭，将1-2片 APC 碾成粉状，分别撒在2只鞋里，1到2天头1次即可，有独特疗效。芦荟治脚气，夏天用芦荟叶揉搓叶子往脚上挤抹，自然风干，每次1只脚用1叶。碱面治脚气，夏天脚出汗多，容易患脚气，晚上临睡觉前，用碱面1汤匙及蒸馒头用的碱面，温水融化后，将脚浸入碱水中泡洗30分钟左右，轻者2-3次，重者4-5次即好。花椒碱水治脚气，花椒10克，盐20克，加入水中烧煮，待温度不致烫脚了，即可泡洗。每晚泡洗20分钟，连续泡洗1周即可痊愈。用过的花椒盐水，第2天经加温，可连续使用。易溃疡感染者慎用。梨皮治脚气，把削下来的梨皮直接往脚气处擦就可以了。白糖可治脚气，将用温水浸泡后洗净，取少许白糖在患脚气部位，用手反复揉搓，搓后洗净。不洗也可以，每隔2-3天1次，3次后一般轻微脚气患者可痊愈。此法尤其对指尖脚气疗效显著。白矾治脚气，白矾研成细末，擦脚掌心10分钟，3到4次脚底后不再出汗不臭，可保持7-8个月。蜜醋治脚气，蜜醋1斤，将醋倒入盆内，浸泡或浸洗，每日2次，每次约1小时，消炎杀菌，可治脚化，又简单，见效又快，轻者4天根治。大蒜治脚气，生大蒜头2只，去皮放入半斤醋内泡3天，再用大蒜头擦患处，每日3次，连用7到10日，有消炎和杀死细菌之特效。胆呼噜的偏方。方法1：龙胆草、当归各10克。熬料方法：浸泡1小时以上，快火浇开，慢火20分钟，倒出药水后再用同样方法熬第2遍，2遍药水混在一起，分2次服用，睡前服用，连服3晚有效。方法2：花椒5到10粒，每晚睡前用开水泡1杯水，待水凉透后服下花椒，不服下，连服5天。方法3：水饺打呼噜，
枕头不要太高，睡前点滴鼻通疗效。方法4，只要在临睡前将3到4滴漱口液用温水稀释后漱口，就可以使鼾声减弱停止。这种漱口液中含有一种树脂油，具有特效止鼾作用，能提高咽喉部黏膜的血液供应，使咽喉腔黏膜处于充分供血状态，软腭和悬雍垂就不会因松弛而震动，鼾声也就减弱停止。方法5，晚上睡觉前用大拇指关节按揉眉心，鼻梁骨上面有个小挖的地方，多按一会。方法6，两手互相按虎口。方法7，大拇指指甲掐按食指指尖，靠外侧，距离指甲缝隙2毫米左右的地方，多按压一会儿。方法8，鼻子两侧1个半指宽的位置，不到眼毛间操的挖按揉。厌氧咳嗽，其厌方大蒜时下感冒咳嗽的病人很多，往往是咳嗽缠绵难愈，其特点是易痒则咳嗽。厌氧咳嗽是临床常见症状，在感冒前期或后期往往咽痛不明显，而厌痒明显，一痒即咳。在中医看来，这是风邪未除的表现。中医所谓温邪上受，首先伴备温邪，就是南方常说的风热感冒。但是南方之人体质多虚，往往热不明显，咽痛不太厉害，加风寒的较多。就是感冒往往是受寒吹风后所致，咽痛之时多伴有咽痒的症候。其用法如下：皆有所咽，顺医即可。方法1，最简单的就是买包1粒大蒜，含在口中，10轻咬一下，蒜味一出，慢慢咽下，1粒含1小时，咽痒立减，咳嗽可愈。方法2，取大蒜时挤拌，捣成泥状放入杯中，加冰糖适量，用开水冲泡，温服当茶饮，每日1次。咳嗽严重者每日2次。此方具有快速止咳化痰的特效。方法4，大蒜加冰糖煮水喝，孩子感冒咳嗽，效果比打针吃药灵多了。方法用30克大蒜，10克冰糖加200毫升水，先用大火将水煮开，再用小火慢炖几分钟，最后熬成为1小碗的量，让孩子喝下去。孩子咳嗽厉害时，早、中、晚1天各喝3次，第2天就见效，3天后就好了。方法5，煮生姜大蒜红糖水，如果咳喘严重，白色稀痰较多，说明受寒较重，在吃上面是疗方的同时，再加上生姜、大蒜、红糖煮的水一起吃。小儿科用生姜3片，大蒜3瓣，红糖半勺；成人用生姜7到8片，大蒜7到8瓣，红糖1勺，放入锅中加水，中火烧10分钟即可。严重时可1日3次。方法6，取3、4头大蒜，去皮后，把蒜瓣切成1个个薄片。晚上睡前将切片的蒜瓣抬着放在火炉的4周低盐上烤。第2天一早，蒜片就基本烤干、烤黄了，再注意不要烤成焦黑的。然后把烤干的蒜片用擀面杖给擀碎成末，越碎越好。挖上1汤匙蒜末倒入茶杯中，再适当加上1点红糖，倒入开水，搅拌均匀，喝下。1天喝1-2茶杯，连喝了2-3天，咳嗽就好了。方法7，将大蒜拌捣成糊状，装入1个空药瓶内，把瓶口对准鼻口，尽量吸收大蒜辛辣的味道。可视病情每天嗅闻4到5次，蒜的辛辣味变淡后，可换新的蒜米。使用的瓶不可太大，以对准两鼻孔大小为宜。另外，也可将树莓大蒜去外皮洗净，放入盛好蜂蜜的大瓶中，盖好盖后浸泡1周左右，取出食用。方法8，蒜敷脚心治咳嗽。大蒜敷脚心对付上火、咳嗽的方法：每晚睡觉前，洗干净脚后，把大蒜切成包皮敷在脚心涌圈穴位上，位置在脚跟向上1/3脚掌处，然后取医用胶布贴牢。因大蒜对皮肤有刺激，贴的时间不宜过长，所以最好早晨起床时就将其去掉。这种方法对咳嗽、流鼻血及便秘都有一定疗效，连续敷7天到10天，
效果会更好。可能有少数人侥幸肤泛处会起水泡，建议此时暂停敷贴，待水泡破后皮肤复原再敷贴，这样一般就不会再起水泡了。睡眠磨牙或称咬牙，睡眠磨牙或称咬牙是人在睡眠当中咀嚼肌节律性收缩，上下牙齿紧紧咬合滑动，发出很响的咯吱咯吱声。睡眠磨牙一般发生在浅睡眠阶段，此时身体的活动和心率增加，而人并未醒。即使醒了，对自己磨牙也一无所知。次日醒来时，常感两腮疼痛、头痛，有时伴有了牙周组织损伤。中医认为，脑为元神之府，睡眠则与人的阴阳之气运行有关。若是睡眠安好，而睡眠中有举动异常，包括磨牙，这都和脑有关。至于补肾填水、健脑安神，以下方子可以适用：生地黄、灵磁石、咸煎各50克；炙甘草、乌梅、泽泻、丹皮、乌梅子、远志、香附各10克；鹅山茱萸、山药各12克；灯心草6克。上方为成人剂量，小儿酌减兼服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